麻烦你了，弟媳妇儿。吴公子，您怕是误会了，我只是个丫鬟。姑娘这般人物，若是丫鬟，太没天理了。世子。 哇！世勋啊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没见着睡觉呢，啊？哪家公子那儿顺来的衣服呀？还顺脸管道？回头苦主找过来，你别连累我啊！你小子呀！ 还是这个邋遢样啊，还没扬名立万呢。少废话，你要是真有心，衣服扒了，换点酒肉，咱们俩好好吃一顿。熏点酒肉。哪儿拐来的？早跟你说了，我是北凉世家子，不信。 麻烦你了，弟媳妇儿。温公子，你怕是误会了，我只是个丫鬟。姑娘这般人物，若是丫鬟，太没天理了。他是欺负你，你跟我说，我帮你说说。哎，说真的，你到底为什么来相伴？看上个小娘子，那啥想？又看上了。 为什么要加个"柚"字啊？我这次真喜欢，哪次不是？我懒得跟你说。哎，老黄呢？没跟你一块啊？老黄没了，死了。 老黄啊，好人呐！别人死活我不管，老黄这回我得去看看，埋哪儿了？死在东海那边，没坟。嗨，跑那么远干嘛呀？那些年遇上你们俩的时候。 老黄整天唠里唠叨的，我真觉得烦。现在不在了，还有点寂寞，是挺寂寞的。干嘛呀？你看你这样。 老黄都得觉得丢人，有人来就得有人走，这就是江湖。那个，要是老黄在的话，这鸡腿轮不着我，我也吃不着啊！去他娘的，老黄！ 吃他娘鸡腿！老黄要在呀，鸡屁股都剩不下。喝酒了，记住了，有人来，就有人走，这就叫江湖。